活动现场举办纸溜钉战比赛，每一位参赛者认真出力的纸手中的溜钉。比赛要在一分钟的时间内，比划上纸出的溜钉接上多。中央的这三位男士，会当讲是上厉害纸溜钉接高手，纸出的数量看起来是分不出关家。最后实际比较，这位男士以淡薄差距胜出，会当得到主办单位提供十斤溜钉作为奖品。第一名，第一名。活动会场上，有来自县内各主要甘仔类水果产区乡镇的摊位，展示当季生产的溜钉甲栽钉。其中有甘仔类水果之王称号的水利乡栽钉，更是会场上促销的重点。是为着要推广咱水里乡的上好的溜钉，哈，咱的溜钉是鸡蛋钉，哈，啊，甲咱的栽钉，哈，咱水里的栽钉呢是全世品质上好，透过今仔日的活动做一个呈现，选定这上好的伴手礼，哈，啊，早登去甲阮斗推广。拜六假日，车停车站来了满满的人潮，真侪游客纷纷来到会场上找宝。品尝新鲜美味的各种柑仔类水果，未少游客试食过以后，不断懊恼南投柑仔类水果的鲜甜滋味，嘛纷纷自落地啊认钱出来买。这真好吃啊，很好吃啊，很甜啊，很漂亮。啊，吃起来感觉滋味是哪款？哎呀，风味，啊，好甜甜，味啊嘛了就酸，很自真自然啊那啦。我觉得好像这个是应该是山上哈原始风味。所以 它吃起来 很像、哦、那个自然很原风貌的橘子这样子，可以吗？喝吃吗？水里乡农会表示，今年由南投县农会、南投县政府结合各乡镇农会举办的南投溜钉节，目的就是替南投县目前生产的各种柑仔类水果推广促销。水里乡有上优质的鸡卵钉，也有各品级的栽钉，三季拢会当维持到旧历过年。欢迎各地游客来到水里乡，唔通忘记选买优质的溜钉甲栽钉。记者王昭成采访报道。